美丽的环境，舒适的房间，诱人的回报。一到这边就得这个美景啊，太漂亮了，将来养老养老。然而这一切却都随着酒店的一场风波化为泡影。今日说法为您播出《我的房子，我的家》。欢迎走进我们今天的节目。今天我们请到演播室的嘉宾是中国政法大学的王勇教授。王教授，在浙江杭州啊，有一位陈女士，她呢几年前在千岛湖的一个小岛上买了一间客房，她的打算挺好的，这个客房平时可以租出去赚钱，等自己老了还可以到岛上这间属于自己的客房里去养老。但是几年下来情况发生了变化，现在甭说是上岛去住自己的这套客房了，就是有的时候想上岛去看看都很困难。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我们来看一下记者发回的调查。房产证可以没用啊，要业主，要业主卡的，要业主卡的。他不是说有轮渡可以上去吗？哪个卡？五块钱一个人，上面写着吗？5块钱一个人。我不知道。今天没有领导。今天没有领导是吧？那我也不能去我自己的房间了。你不是说5块钱一个轮渡吗？上次也没经过领导同意啊。这边过去只有这一条路吗？是的，就这条路，它这条航线。陈女士说，码头对面的那个岛叫凤凰岛，是杭州千岛湖上面的一个小岛，她的房子就在这个小岛上。不过由于这个凤凰岛四面环水，平时岛上的进出只能在码头坐轮渡。在码头上我们看到了一张乘坐轮渡的价目表，坐轮渡上岛每人往返10元钱。那么既然码头上的这艘轮渡是营运的，为什么不送陈女士上岛呢？经过同码头上的工作人员交涉，最后我们每人付了10元钱之后，轮渡的工作人员同意将我们送到岛上。陈女士说，在这个凤凰岛上有几十栋房子，每栋房子又有十几间客房，而她的房子就是其中的一间客房。随后我们跟随陈女士来到了她的客房。由于没有电，虽然是白天，陈女士的房间内还是显得有点昏暗。而且陈女士说，她的房子现在不但没有电，连水也没有。没水。现在是没有水是吧？还是没水。嗯，她从什么时候开始没有水了？我是从8月16号我们来的时候，就发现是没有水的。由于房间内没有水和电，陈女士说她的这个房间已经无法正常使用了。那么陈女士的这间客房为什么没有水电呢？陈女士的这间客房是在2003年她花了20多万购买的，面积将近60平方米，房间内包括一个卧室和一个卫生间。一到这边就被这个美景我觉得太漂亮了，买个这里面的房子，反正将来养老也蛮好的。嗯，陈女士说，在2003年的时候，杭州一家叫凤凰公司的房地产企业在凤凰岛上开发了这个水上度假村，在度假村里建造了450多间客房以及一幢综合楼和接待楼。随后凤凰公司将其中的400多间客房卖了出去，每间客房都拥有独立的产权，并且凤凰公司承诺将长期租用这些客房，就返租给他，他给我每年2万块钱的租金和30天自用的时间。嗯，陈女士说，当时她就买下了一间客房，并出租给了凤凰公司，平时既能收房租，又能免费度假，这买卖很划算。于是她就跟其他大部分业主一样，和凤凰公司签订了租赁合同，租赁期是5年，从2004年7月1日到2009年6月30日。旅行的前面一年应该都还不错的，而且还蛮准时的，有一次还提前到了。陈女士说，一开始凤凰公司都按时付房租给她，可是到了2006年事情却起了变化。
老凤凰公司被人被银行起诉了，包括还有很多的债权人都起诉他，那么就是他这边就拍卖。陈女士说，据她了解，凤凰公司由于公司的其他业务经营不善，公司无法偿还银行的贷款，后来被银行起诉了。在2006年的时候，法院将凤凰岛上产权属于凤凰公司的一栋接待楼和餐厅娱乐综合楼、七栋别墅，还有3万多平方米的土地使用权，以及轮船码头等相关的公共配套设施一并进行了拍卖。最终，杭州富阳宾馆竞拍到了凤凰公司在凤凰岛上的这些资产。啊，我们拍下综合楼啊，还有3万多平方米的土地所有权等等，我们是一个是完全产权。程经理说，买下凤凰公司的这些资产后，富阳宾馆将这些资产转给了旗下新成立的一家新凤凰公司，由新凤凰公司来继续经营这个度假村。千岛湖是当地一个有名的旅游景区，在夏天有很多人到那里去休闲避暑。凤凰岛上的这个度假村就是给游人提供休闲避暑的地方，度假村也以此挣钱。而现在的情况是，资产被拍卖后，原凤凰公司跟岛上的业主之间的租赁协议已经无法履行，而新凤凰公司用于经营的只有一栋接待楼和一栋餐饮娱乐综合楼。所以新凤凰公司如果要继续经营度假村，必须重新跟业主签订租赁协议。我们租赁下来的合同是平均是10000一年，实际上是我们3年1000，第一年是8000，第二年是10000，第三年是12000。程经理说，经过协商，他们跟其中的100多名业主签订了新的租赁协议，租下了200间客房。不过还有200多名业主没有同他们签订租赁协议，程女士就是其中之一。我们如果是按照30万的50年的使用权，一年的折旧费就是6000元，那还不包括这个装修。他如果装修，我就算他2000块钱好了，那一年也要有8000块钱。陈女士给我们算了一笔账，按照原先的凤凰公司给他们的条件，租金是每年2万，还有30天的免费入住期。这样除去房子每年的折旧费，他还能赚10000多。而如今新凤凰公司给出的条件是租金平均1年1万，免费入住的天数也缩减到了10天，这个价格只能与房子每年的折旧费相抵。也就是说，每年他除了能享受10天的免费入住之外，基本上没钱可赚，这让他无法接受。不过对此，新凤凰公司也有自己的看法。他不是为了高薪，纯粹是为了造别墅卖客房，在这个上面赚钱。因为他许诺个高额回报了，目的是把房子卖出去。程经理说，他们在购买了凤凰岛上的这些资产后，花了上千万对度假村的相关设施进行了重新装修。而且凤凰岛的经营季节性很强，一年当中夏季来凤凰岛消费的人会比较多，其他季节生意相对会差一点，所以他们公司给出的租赁条件是他们经过成本核算之后给出的一个合理价格。在采访中，陈女士说，由于包括她在内的200多名业主没有跟新凤凰公司签订新的租赁协议，所以新凤凰公司就切断了他们客房的水电。8月17号，他只是把这里的锁牢了。我是这次10月3号我到这边来，我带着父母亲来度假，他就多了200挂锁。不过对于陈女士的说法，新凤凰公司认为这背后是有原因的。因为我们拍下来的时候，这个岛上就是没电没水的。程经理说，当初法院在拍卖岛上的资产时，原来的公司已经拖欠了供电局10万的电费，后来为了能让凤凰岛继续正常经营，他们公司补交了这笔电费。所以不是他们切断了陈女士房间的水电，而是在法院拍卖原公司资产时，陈女士的房间本身已经停水停电了。不过对于新凤凰公司的这种说法，陈女士不能同意。我那个30天自用的话嘛，只要付20块钱的清洁费用就够了，什么其他的费用啊，全部是他来承担。陈女士说，她跟原公司签订的租赁合同中专门约定，水电费是由原公司负责支付的，所以原先的公司拖欠的电费跟他们业主是没有关系的。
而岛上的供水供电设施属于公用配套设施，新凤凰公司没有权利不给他的房子供水供电。按照我的房产证，应该是属于我个人的私产。嗯，那么还有包括我的配套设施，我也是有使用权的。陈女士认为自己的房子是住宅，而作为住宅来讲，通水通电是基本生活要求。新凤凰公司虽然买下了原先属于凤凰公司的一栋接待楼和一栋餐饮娱乐楼以及七栋别墅等资产，但是从性质上讲，新凤凰公司跟它其实是一样的，也是岛上的一个业主而已。所以岛上的公共设施应该是归全体业主共同所有、共同使用的。不过对于陈女士的说法，新凤凰公司不能认同。我们拍下来包括变压器啊、船啊、车啊等等，我们是一个是完全产权。程经理说，当时在法院拍卖资产的过程中，也包括了岛上的供水、供电设备以及轮渡等公共设施。这份就是当时法院拍卖时原公司的资产表，上面确实包括了岛上的供水、供电设备等公用设施。不过陈女士认为，就算岛上的这些公共设施是属于新凤凰公司的，但是作为岛上的业主，她也有使用的权利。我的那个自由使用我的水电，我可以交纳水电费啊，都是应该是我的权利。在采访中，我们将陈女士的想法告诉了新凤凰公司。大家做心平和气坐下来，最近协商一下，是吧？哎，对呀，哎，协商好了，他有偿服务了啊。得到有偿房，我们肯定要保证它。程经理说，关于陈女士房间的水电问题，他们公司也非常愿意同陈女士进行协商。毕竟大家都是岛上的业主，和睦共处才能互利共赢，凤凰岛才会变得更加美丽。目前新凤凰公司和陈女士等没有签订租房协议的业主，双方在积极沟通，希望把事情妥善地处理好。其实刚才我们从屏幕上也看到了，他的这间房啊，就跟我们看到的那个酒店的标准间没什么区别，是吧？就一个卧室，然后一个小卫生间，也没有厨房，跟我们普通那个想象中的商品房那什么都有，好像不太一样。在本案当中，像陈女士买的这个房屋就是产权是公寓酒店，那么它的含义是什么呢？就是开发商建造一个酒店，将酒店按照房间把它分割成若干的产权单位，将它出卖给投资者。投资者呢，反过来又将这些房间出租给开发商，投资者呢收取租金或者是每年分红，啊，同时呢，投资者一般还享有一定期限的免费入住权，比如说几周、一个月等等。现在的问题就是，你如果不签约，那这段时间水和电你都用不了，这房子是你的，但是你用不了。那么这里面就出现了一个三方的法律关系。嗯。首先呢，就是新加入的这个凤凰公司啊，它只和原来的这个公司存在的法律关系，嗯，也就是将这个不动产，我从你手里买过来这个，啊，有一个买卖关系。对。那么它和陈女士是不存在任何法律关系的。嗯。如果说他要继续的，就是像原来的原公司那样继续经营陈女士的这个房屋的话，嗯，那么他必须和陈女士之间达成新的协议，就建立一个新的法律上的租赁关系。对，新的法律上的租赁关系。那新公司现在因为签约不成，把这个包括陈女士在内的这些业主的水和电给停了，新公司有没有这么做的权利？水电设备它的产权归属，嗯，到底应该归属于谁？关于这一点的话，我们的物权法实际上对此还是做出了特别的规定的，嗯，就是在建筑区划内公用设施，归业主共有。那么这种共有呢，是一种法定共有。那么这里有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公用设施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嗯，应该说这个公用设施还是有严格的界定的。嗯，它通常是和房屋的使用在物理属性上具有一种必然的关系。嗯，必然的附属关系。嗯，那么作为水电来说的话，我们知道它当然是一个房屋使用必不可少的一部分，否则一个人怎么可能在这个房屋居住呢？这是不可能的。所以从这一点来说的话，这种水电设施应当是属于物权法上所说的业主共有的那个公用设施。嗯，所以如果这个事儿要是继续纠缠下去，可能最后法律上的结果就是你还必须得给人家把水电开通了，但是费也许得由使用者自己承担，是吧？陈女士，你像供水公司、供电公司你缴纳费用，但是水电不能停。
但是抛开这个案件不说，现在关于这个产权式的公寓酒店，在很多地方你都能看到这样的广告，包括开发商的这种高额回报的承诺等等。那么在购买这种酒店进行投资的时候，应该注意些什么？第一就是预防陷阱。这个开发商之所以愿意采用这种方式，很多有这样一个动机，就是进行融资。他不愿意将大量的资金沉淀在这个酒店上，想获取新的资金之后投入其他的项目。所以这点上来说的话，这样一个动机呢，就有可能使得他并不是真心实意的来做这个公寓酒店这样一种经营。嗯，所以一定要看看他是否真的具有后续的这种管理和经营能力。对。那么第二个方面呢，就是在签订合同的时候啊，对于有一些相关的条款应该规定的更加详细。嗯，那么比如说这种附属的设备，嗯，如果这个配套设施作为业主本身它不具有处分权或者不具有共有权的话，那么它实际上就成为一个孤岛了，它不会发挥作为酒店所应当获得的这种商业回报。对，所以你在本案当中你可以看到双方当事人在这种公用设施上没有加以明确的约定，最后导致这个转让之后这些设施的归属问题不明确，不明确。对，所以说在这个合同当中应当对于这样一些设施的归属应该加以明确的规定。嗯，所以作为这样一种近几年来刚刚实行的不动产投资经营模式，产权式公寓酒店确实对于很多人来讲很有诱惑力，很有吸引力，因为在它背后确实有着这个开发商承诺的高额的回报。但是作为投资者来讲，在投资的过程当中一定要确认自己拥有这样的投资分析能力，只有当你做到心里有把握踏实的时候再进行这样的投资，可能风险就能降到最低。感谢您关注本期今日说法，感谢您到演播室参与我们的节目，谢谢。明天同一时间今日说法再见。